二节。摆脱他，不要挤，摆脱他。我靠！可怕！手打开，讲话了。第一个。投得好，没关系，板正，没有关系。动了，玉伟，动了。再动，赶快左边。OK， 好球。这个水上去，拖一尾下。对，不要紧张，拿到球完全没有看你脚，人家来包夹了，你的脚可以动，你不是做脚好球，有了，你不是做这样子。这样就知道，你的脚是可以做动作的。我以为你要动脚，很动作，知道吗？动作。教员，不知道在干嘛。哦，被触伤。反日。不要跑！动了，脚员动了！换！再动，不要让他打，再动。手打开，锋线的，抵一支，好球，扑上去，反正打位，好球，推快一点，抓着，继续，没有都 OK， 打掉，好球，赶快回，断了，锅子。我们不是一群简单的人。过他！夸张。好球！对哦，犯规，好球！我很丑啊！要不完全应该不看我。谢。我以前没怎么打。好讲啊！我开始输的时候，哇！回防了，掉！赶快走 ！OK， 好球，没关系，好球。讲话，认真带球，然后旁边的那个离运高，然后就敲掉。走掉了，传完球走掉了。赶快倒，右边。有没有受伤？然后我看我怎么跑吗？怎么没有飞机啊？4个脚。好球！
回防啊！回，快点回！走掉了，45度走掉了，雪鱼要快点啊！好球！前面！雪鱼没有力了吗？你绕底会不会太慢？宝军在等你呢。锋线绕底要快。看球！锋线绕底绕了。别掉，走掉了，小袁，上去帮他，对，再给左边。4、3、2、1。来底线好球，有好球。我们的锋线在哪里？小袁追啊！小袁。走掉了锋线，好球！追他，不要紧追，可以。这招架。小袁好了，快点，小袁，不要。没有，因为他们刚有换人。啊？什么？刚才都是机械。是哦。对方怎么破合位？可以换吗？哎，海若，换你，快去。是吧？走掉了！追！走掉了！抓！哎，出界了吧？后面有人。